这是我出国的前一天，我们来看看我要带什么东西吧。骗你们的，不给看。带你们去看看意大利吧。这两个一个味道，多了个茄子。Yeah! 哦假装吃东西的会不会来？他一步一步在靠近。为什么这么喜欢歌声？我不知道，我感觉能飞的东西我都特别喜欢。意大利馒头好爱，好好吃，意大利馒头真的是爱死了，我有点爱上你了。哪有人逼着想心愿的呀，我这个人本来就没什么心愿，今天都被逼着硬说两心愿，一个小时以内全实现了，我能怎么办？这么几天没有看到一只腊肠，我今天说哦想看一只腊肠，突然出现了。On m'a déjà plumé la tête.